男孩挖了一大口炖肉，却吐出来一颗牙齿，但他自己的牙一点问题没有，东西是哪来的呢？他在炖肉里继续翻找，竟然发现了一颗眼球。食堂瞬间炸了锅，学生们纷纷看向餐盘，又翻出一截断指和半个耳朵。 FBI 接到报案，很快赶来学校封锁现场。他们将剩余的炖肉进行过滤，在里面发现了另外几块组织，人的下颌角、门牙和舌头。所有人都是一脸严肃，不知道什么样的变态会煮人肉给孩子们吃。更可怕的是，这些肉很有可能属于某个学生。不过法医看过牙齿的磨损程度，表示死者大约40多岁，可以排除学生的可能性了。而且从尸骨被切分和碾碎的手法来看，应该经历过腌制和加工，大概率出自肉罐头工厂。探员火速找到生产商，他们也被吓坏了，立即召回同批次的所有罐头进行检查。主管猜测有可能是工人掉进了碎肉机里，但这个说法根本不成立，因为罐头里没有衣物纤维，而且所有被烹饪过的组织都看不出挫伤，这就意味着死者绝对是在遇害后被扒光衣服扔进了碎肉机，这不是意外，而是谋杀。他们将所有罐头转移到实验室，从中挑出人体组织，但这些肉都经过了高温杀菌，根本没法做 DNA 鉴定。不过颅骨上的一块碎片引起了法医们的注意，上面有一小条切口，跟开颅术的疤痕一模一样，而且缝合手法堪称完美，能做到这种程度的医生全国不超过3人。 FBI 经过调查迅速缩小范围，锁定了受害者身份。男人名叫大卫，是一名食品科学家。就在5天前，他的助理打电话报案说大卫失踪了，警方火速找到这名助理。因为大卫出事，他成了最大受益人，可在交流过程中，女助理表情自然，谈吐妥当，甚至直言杀了大卫对他来说没有任何好处，因为大卫死前一直在研究某种东西，一旦开发出品会比一家空壳公司有价值的多。警方没能从他的话中捕捉到疑点，只好把希望再次寄托到尸体上。法医组对炖汤做了分析，发现这批罐头的香料比例明显高于平常数值，凶手极有可能是工厂的内部员工。很快罐头厂老板就给出了重要线索，他说自己曾邀请大卫来厂里工作，管理食品研发组，但现任主管对此非常不满，很有可能因为嫉妒犯下错事。Well, let's see, I mean, he was going to take your job. I mean, there's motive there. He was found in the factory where you work. I mean, you tested the stew and you sent it out for canning. 主管摇摇头，对此矢口否认。他说自己是讨厌大卫，但还没到杀人的程度。而且大卫的死亡时间是5天前，那时候他正在实验室，跟同事们一起研究虫子，彼此可以作证。主管的不在场证明让调查再次陷入僵局。就在这时，法医组传来了好消息。他们清理骨头时，发现大卫的右手在2周前出现过粉碎性骨折，是钝器击打所致。可档案里并没有他的就医记录，只显示出他买了几盒止痛药。很显然，大卫在掩盖自己被打的事情。而就在他遭遇殴打前，曾报警说自己被人跟踪了。紧接着第二天，车胎就警告式的被人划爆。不仅如此，还有一条最重要的信息：大卫此前一周给某个不明账户汇了足足20000美金。警方很快查到了账户持有人，可对方是个研究绿色食品的女人。受害人发明垃圾零食，收款人倡导绿色食品，两种背道而驰的理念怎么会产生交集？提审后，女人大方承认是自己划破了大卫的车胎，两人之前是有过某些误会，可后来已经和解，她没有理由也没有必要杀人。那20000块是大卫资助的研究基金，她透露过辞职的念头，还说准备揭发一起食品安全问题，但具体是什么女人也不知道。就在这时，法医有了新的进展，他们发现大卫的锁骨上有被尖利物品刺穿的痕迹，留下了一个月牙形刻痕，跟工厂腌肉注射器的形状一模一样。他们通过建模还原了大卫的被害过程，因为腌肉针后方没有封口，所以血液必然会溅到凶手身上。几人一边分析一边猜测，突然从桌上的人骨堆中发现了一块马的骨头，这就很奇怪了，因为马肉里含有某种激素，会影响骨骼和血液健康，美国人不会把它当作日常肉类食用，除非罐头厂老板违规操作，为了节省成本用马肉代替牛肉，而这很有可能就是大卫提到的食品问题。警方再次传唤罐头厂老板，直接拿出认证告诉他，你们的合作供应商根本不生产牛肉，只生产马肉，而大卫发现了这件事，准备向媒体揭发，所以才被你杀人灭口。老板还想张嘴狡辩，可法医抓过他的头发，用紫光灯一照，没有洗净的血迹就是最好的证据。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，这是美剧《尸骨寻踪》第9季。看来大家还是少吃外面的东西，尤其是没法看见制作过程的食物，且不说健不健康，要真吃到点什么也着实够恶心了。那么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